很惨，电脑突然坏了，还好华硕，华硕全球有维修，在成都这边搜寻了一下，这边的师傅很客气的看了之后，马上用电脑帮我查询有没有货，跟我说明天会到货，他明天尽量的赶给我，还好我在成都这段时间时间上就要取货会来得及，希望一切都顺利，准备去人民公园了。放下心中大石。Hello， 很快，昨天上午送东西来，今天中午就收到简讯说修好了，一天多的时间就可以换屏了。来了，刚刚吃饭的时候收到简讯，好，人很客气。说实在的，维修速度快，人也很客气。他这边有他高级的维修工程师洪先生洪浪，速度真的很快，快很多。来到成都感觉还不错，除了刚刚在那个熊猫基地遇到有点不愉快，就是插队的事情。明明那个小女孩插队就是事实，应征没有，还对你口出不好的语言，我差点用国际语言，就是手指那个国际语言跟她问哦。可是我不是那么没水准的，等一下马上可以拿东西了。麦克风有开，麦克风有开。好了，马上可以取我现在的电脑了。那我晚上就可以做视频喽。